王同志，你好。是这样的，我最近身体不好，开一点中药随身携带。但是，我刚才看见咱们宣传栏说禁止携带名贵中草药出境，我就有点拿不准了，想请您帮我看一下。好，请跟我来。哎。您稍等一下，老哥，这位旅客说他携带了中药，麻烦您也看一下。好。你好，自行打开。好。这里边有黄精，有石斛，还有白花蛇。您的药材已经按配方打碎炮制，用于煎服，且数量符合自用标准，可以携带出境。啊，好。但是，如果在入境国有限制，您是不能在他们的海关通关的。那我明白了，谢谢您啊。黄老师，我觉得他还是有问题。谢谢啊，先生，麻烦您再过一遍 X 光机。哎，好，谢谢。好，谢谢啊。先生您好，这个包也是您的吗？哎，对的。那我们也需要查验一下。啊，可以，没问题，我们全力配合。张宇，你来。来，写字便。电动牙刷。望远镜。啊，没事，我来吧。真是给你们添麻烦了啊！谢谢。不好意思，您这个包也需要过一下 X 光机。啊，好。有问题，看不清。还有，您这件外套需要您脱一下。给，查吧，还查什么？请您稍等。这位同志，我们是主动向你们寻求帮助的，而且你们的检查我们都全力配合。你再这样耽误我的时间，无故刁难，我可要投诉了。我们这不是耽误时间，不是耽误时间，那是干什么的？无聊？闲得慌？消遣我了！口岸检查区禁止私人摄录，请大家放下手机，好吗？不是，为什么不能拍了？我们是公民，有监督你们执法的权利，怎么不能拍？来，大家伙来，都拍啊！检查完箱子查背包，查完背包查外套，你们查到什么了？啊！来，大家给他拍下来发网上，让人民都看一下，什么叫穿着官服欺负老百姓。这位先生，好，谢谢。您好，大家不要耽误。我是淮安机场海关旅检一科科长。谢谢。你先不要生气，我问一下什么情况？怎么了？我觉得这位先生有问题。你有证据吗？来，往前走。我暂时没有找到。你没有证据可以随便扣人吗？跟这位先生说对不起。顾客，道歉。
明天写份检查给我。行了，这个科长，道歉就不用了。既然是新同志，犯点小错误，我觉得可以原谅。我还赶时间。哎，不好意思啊，先生，给您有了不好的体验感。这样，您把那个杯子给我，我给您续点水。杯子。刚才过 X 光机的时候，看见您有个保温杯在里面。哦，别麻烦了。哎，先生，不麻烦，一点心意嘛。来，给我吧。我飞机要飞了，我还赶时间。不着急，打点热水而已嘛，花不了多少时间的。我这就觉得给你们添麻烦了。不添麻烦。哎，我飞机要飞，要不算了。没事。大宇啊，大宇，你快一点。哎，来了。喝点热水好，养生嘛，是吧？哟，见底了，你也喝枸杞？人到中年了。是啊，我也是。你烧了多少水？1瓶矿泉水就亮。？1瓶矿泉水。哎呀，你这杯子样子货呀，个子大，肚子小。我专门挑的，壁厚，保温好。您放手，我让您放手。轻量苯合。先生，这个是什么东西？你应该很清楚吧？宋姐，好。先生，请跟我来一下。宋姐，通知祭司。好。行啊，小张，快走，一点实战经验都没有，竟然违背闯空门。闯空门？啊，就像刚才那样，嫌疑人故意扎到你眼皮底下，让你放松警惕。郭科，怎么样？检查结果出了吗？检查结果出了吗？哪有这么快的？还需要一些时间。哦，其实今天我让你跟钱仁凯道歉，是希望可以牵制住钱仁凯。当然了，你多少也有点错。我错在做我们旅检这行啊，要有非常高的直觉，同时还要有策略，要学会虚以委蛇，避重就轻。就像钱仁凯那样，他让你把所有注意力盯着他的双肩包，还有他的行李箱，让你忽略掉他手中的保温杯，然后再激化你的对立情绪，这样你就更乱了，是吗？是。聪子啊，这小张上岗还不到24小时，已经很好了，是不是？有点耐心，想想你师傅当年怎么教你的。我虽然还是旅检的新人，但我相信我肯定能把这份工作磨合好。新人磨合？怎么了？你查钱仁凯的随身物品，发现没有任何异常之后，为什么不放他走啊？我就是一种感觉。说说你的感觉。海关同志，你好。是这样，我最近身体不好，开一点中药随身携带。这里边有黄精、有石斛、电动牙刷。我换眼镜。太新了，他的西装几乎一尘不染，行李箱和背包都没有使用痕迹，而且里面的衣物、牙刷、电剃须刀、电吹风都几乎没有拆封过。邓姐，带所有人备寝室等我，你跟我来。沈副馆长，我申请 ADF331延迟起飞，基因样本盒应该在飞机上。郭聪，你昨天晚上怎么跟我保证的？我只有50%把握了，但我师傅说万无一失，一失万无，所以您要帮我。哎，这小子给我下命令。尊敬的女士们、先生们，欢迎乘坐我们的航班，我是本次航班的乘务长。我们的飞机即将起飞，请系好安全带，收起小桌板。郭科，来，所有监控调到7点50分。好的。
正常旅客的随身物品都是用过的，但情人卡的随身物品太新了，你这行业新人都能看出来，走私集团一定也可以看出来。所以钱盛凯的焕然一新是走私集团故意留给我们的破绽，目的只有一个，就是掩护真正的血液基因样本携带者。检测基因需要时间，钱盛凯是蝉，引得我们的螳螂出手，为黄雀出关，骗取时间差。所以，黄雀的出现必然在他之后。胡松，你只有15分钟。这是国际航班，上面还有外事人员。如果没有确实的证据，飞机在8点50必须起飞。非常抱歉啊。 무슨 일이 생겼어? 아이씨.就是他。钱盛凯被带走的时候，这女人看了他一眼，嘴角上扬，露出表情。这女人着装竟然让自己看上去更加普通一些，但是她的高跟鞋跟她的服装格格不入，而且她的步态左脚重右脚轻，所以我怀疑右脚的鞋跟里面应该有样本盒。沈副官长，我申请对 ADF331登记搜查。你有多大把握？50%。 他还有50%呢，50%加50%等于25%。你数学老师是谁呀？啊什么啊？现在带章鱼登记检查。但是如果什么都找不到，那就是飞机无故延误起飞，你们2个要写检查，甚至停职。这个责任我愿意承担。我也愿意。好，我来协调机长和机师配合，去吧。是。喂，收到。 你的盖世英雄来了，还踩着七彩祥云呢！别闹，他上来一定是有重大任务。各位安静一下，安静一下，谢谢，安静一下，都安静一下。你好，中国海关。私？どういうことですか？どうしたの？请带上你的行李，跟我们走一趟。 怎么回事？私をどこに連れて行くの？带走。なんでそれ？誰か日本語ができるのか？めんどくさいな。西村静香さん、あなたが密輸品の持ち込んだ行為で飛行機の遅延を起こし、たくさんの乗客の権利を侵害しました。もともあなたは密輸の疑いあり、
すでに中国の法律に違反しました。あなたが今唯一にできることは私たちに協力して真実を教えることです。老田，你快走啊！啊，你先走，我等会儿还要加班。你跑这儿来干什么？私自查案违反纪律，你知不知道啊？你不是也来了吗？我看你上机场大巴就知道，肯定没好事儿。那你不查，还不能让我查了？师傅跟你说的话耳旁风是不是？跟你说多少遍了，咱没有权利查别人。我这算偶遇。说这话你自己信吗？还偶遇了？我问你，就算你拦住钱盛开，你想干什么？威逼利诱啊？当然不是，我会动之以情，晓之以理，让他开口。首先，如果你主动盘问他的话，就是违反纪律。其次，就算你能这么做，你不觉得这么做很小儿科吗？有哪个犯罪嫌疑人会听你的？还动之以情，晓之以理？那警察、公安还取什么证啊？查什么案呢？那如果是他送上门来，不打自招，这不算违反纪律吧？哎，师傅，你去跟着他，我去就来。不，你回来。喂，老婆，今天又要加班，我晚点回去，你跟甜甜别等我了。宵夜想吃什么？我给你带。嗯，好，那我先挂了，拜拜。您好，您拨打的号码是空号，请核对后再拨。哎，这儿。师傅，是我。你穿成这个样子，你是担心钱盛凯他关注不到你是不是？我就是故意要让他关注到我。他人呢？不知道。我不是让你跟着他吗？师傅，你少叫我师傅。对不起，着急了。回忆一下啊，他下楼的时候什么都没拿，是吧？跟同事打招呼的时候，他指了一下上边。潜台词的意思就是说他马上回来，所以我觉得他就是去吃个饭，吃完饭马上回来的。你这一点没有关注到吗？师傅，你这百步识人的本事可得赶紧教我了，我怎么什么都看不到？行了，说说吧，穿成这个样子，准备怎么干呢？我裹得这么严实，是因为钱盛凯在机场见过我，我不能让他认出来嘛。然后呢，怎么办？我怎么说你就怎么配合，好吗？嗯。
然后指一下。好，他应该看到我了。我就是一寸镜子，我还可以继续鞠躬，90度鞠躬，可以。行，走。你是怎么想到这办法的？钱盛凯有着一份收入不错又体面的本职工作，所以他不同于那些职业走私分子。他这次失手后，内心肯定是相当焦虑，甚至恐慌的。而且我记得当时在旅客检查室外，他应该是见过西村镜子的。就算他听不懂日语，他也一定看见了那个基因样本盒。那么他就基本上明白，这个日本女人跟他干的是同一件事儿。所以我故意让他看见一个说日语的女人和你在一起。如果他想证实自己是不是会被卷入后续的案件调查中，没有别的办法，他只能来找我们。你就这么肯定？也不是，但是来都来了，不吓唬他一下，岂不是白跑一趟吗？再次重申，违反纪律擅自行动，没有下一次，记住了吗？是，师傅。上车。谢谢师傅，那我走了。不客气，拜拜。谢谢师傅。昨儿给你留的题解出来了吗？小黄花，哎，老伙计提醒啊，博文都难住了。我跟你说啊，你师傅就印证了那句话：话少的男人都是狠角色啊！哎，不服再来啊！你看这个，心头。哦，好，没事。他俩玩什么呢？哎呀，可无聊了那游戏，他们每次班前班后都喜欢玩这个。说是呢，有一张图片，你盖住图片上的一角，然后猜后面的东西是什么。这游戏啊，还是你师傅发明的。我师傅发明的？嗯，听着挺有意思的，我去看看。特无聊。哎，干啥呀，大姐？算我一个呗。不是，我说你们玩的游戏带我一个呗。你确定你要玩吗？来真的？来真的呀。那来呗，没问题啊。反正咱科呀，所有人都得会玩。你师傅研究的，这什么？蝴蝶。哎呀，没那么简单，要精确到产地和品种。3、产地2、1。光明女神闪蝶，产于南美亚马逊流域。正确。还来吗？我不怕被虐，被虐才能进步嘛。来，像你师傅啊，别着急。老火昨天出的一道题，连博文都难住了。这个什么？小黄花。什么？快说。月季不是玫瑰，黄师傅好，什么玫瑰？伊豆舞女产自日本。伊豆舞女产自日本。哎，果可不但是这样的啊，作弊没法玩。徒弟太弱了，没办法。郭科就是怕咱你好，李简一科。千里迢迢跑这解围哦，找郭科啊。你师傅就是这样，对你呢凶巴巴的，但是私底下一有外人，哎呀，老糊涂死了。郭科，你电话。哦，来了。看这个，这什么？这个是香蕉树。哦，对，我刚想说就是。您好，我是郭聪。哎，刚想说，这巴西钱先生，你有话跟我说啊？现在吗？好，机场咖啡厅。
一会儿见，拜拜。被你猜中了，钱盛凯来了。真是他呀！嗯。哎，师傅，等等我。郭科长，不好意思啊，我老是忘记放牌子。没事，下回记得啊，不然有旅客滑倒就不好了。啊，一定一定，谢谢啊。没事没事。郭科，哎，辛苦了，老岳。郭科长，钱先生，你好。你好。郭科长，冒昧打扰二位了。我是想问一下，上次那个外籍女人，你们是不是也放了？钱先生，您这个问题啊，涉及到海关办案，所以不能透露。啊，是这样。前2天我在外面好像看见他们，跟他在一起那个人，跟您还有点像。郭科，他说的是不是就是张宇？海关办案进度不能跟外人说，你不知道吗？郭科长，我怎么算是外人呢？钱先生，我记得您说之前您买那个保温杯是在路边随手买的，您不知道里面有夹层，也不知道夹层里面装一些东西，是吧？所以啊，目前这个阶段，对于案件来说，你确实是外人。当然了，随着案件深入，证据越来越多，那就不好说了，说呢？我就是想了解一下办案进度，毕竟我也是当事者嘛。办案进度呢，确实无可奉告。但是有2句话怎么说来着？坦白从宽，抗拒从严，戴罪立功，从轻处罚。钱先生，如果您是被人利用，那就没必要替对方隐瞒。其实那个外籍旅客，张宇啊，我说话你听不进去是不是？师傅，我看钱先生也是有意配合，咱们就给他一个机会嘛。是这样的，钱先生，如果你能把事情都说出来，那就好办了。这件事情其实你是毫不知情，被人指使的，对吗？我看您的生活也算是衣食无忧，为什么非得去带货呢？这背后肯定有苦衷吧？您是不是被人要挟了呀？其实您也是受害者，对吧？对，郭科长，我也是受害者，我都是被逼的。是。都说中产死于投资，我就是个典型的例子。我这一路本来走得挺顺的，可谁不想多挣点钱，给家人更好的生活呢？是不是？嗯。3月份的时候，一个朋友让我投资一个跟区块链有关的项目，我一开始投的不多，后来每期都能按时收到利息，我就把所有积蓄都投进去了，还跟朋友借了钱。可谁知道到5月份的时候，这个项目就无影无踪了。我欠了一屁股的债，还不敢跟老婆说。每天我就想着，怎么能尽快把这个窟窿给填上。让你带货那个人跟你的债主有什么关系啊？没有关系。那个人是上个月通过网络找上我的，但是他好像特别了解我，特别知道我需要什么。带一个杯子就给2万块。这我哪忍得住啊！哎，但是郭科长，我发誓啊，我真的就以为就是个普通的杯子，我就相当于是被一个黑心老板雇佣了，给他们做临时工，收钱按照他们的吩咐我走了一趟，结果飞机都没上，就让你们给摁了。你在哪儿取的保温杯啊？这个。就那么久，我都忘了。钱先生，我知道你在说假话，你现在可以走了。
不是，郭科长，你现在可以走了。钱先生，你还要继续赌下去吗？你说什么？你为了获得暴利投资区块链，不惜用整个身家去赌。你明知道带一个杯子就能拿2万块，这事儿不正常，但你还是赌你能安然过关。现在你还要赌，你赌我们找不到艄公，这样你就能全身而退是吗？但是我告诉你啊，钱先生，所有的赌徒都只会有一个结局，那就是输，输到一无所有。郭科长，是不是只要我说了，就真的能平安无事？喂，姐，对不起，包裹丢了，视频都发到网上了。近日，某航班上，中国海关查获了一位外籍旅客携带走私基因样本，准备出境的案件。其中一位海关官员被网友们评为中国最帅海关。喂，姐。大宝，去给我查一下，这2个海关是什么人？货的事儿我去跟客户说，只要能用钱解决的，都不叫事儿。子怡，我出来了，没想到你却已经走了3年了。我知道，你不是醉酒溺水，你的死一定跟5年前出现在机场的娃娃有关。你等着我，我一定会找出那个放娃娃的人，给你报仇。表现不错，你还会哪几国语言？师傅，我主修英语、法语，选修希腊语。那这么说，日语是你自学的？我是动漫迷嘛，而且为了研究犯罪心理学，我还读了很多日本变革推理小说。你刚才叫我什么来？师傅啊，您不是沈副馆长给我指派的师傅吗？而且今天您在这么乱的局面里面还能找出来走私分子，您这个师傅啊，我认定了。找出走私分子不是我们旅检人本职工作吗？对了，在他们面前不要叫我师傅，以后再说，听见了吗？是过客。对了，钱盛凯刚才的反应你看见了吗？没有，我注意力都在那个西村静子身上了，我老怕他临时有什么动作。作为旅检人，没有让你眼观六路，耳听八方，在你面前发生的事情，你总该关注一下吧？知道了，下回注意。那，您看出来什么？西村静子跟钱盛凯彼此不认识，他们都是跟自己上线单线联系的。最重要的是，钱盛凯他根本就不知道自己是个幌子。那这个走私集团也太狡猾了。这么处心积虑的对手，以前遇到过吗？3年前我师傅在这儿的时候碰到过。那肯定把他们一网打尽了嘛。跟我说说呗。今后有机会再说吧。啊，对了，师傅，我还有一个问题，那个钱盛凯要怎么处理啊？跟预测的一样，检测结果没有异常。但他明明就是走私集团放的烟雾弹啊！这只是我们的推测，你有证据吗？那个带夹层的保温杯啊，里面不是还有样本盒吗？装了中药的试剂盒放在带夹层的保温杯里面出境，这个行为是什么性质？需要相关部门去界定。那他背后的线索呢？我们就不查了。
我们是旅检人，不是你小说中一查到底的侦探。我们的职责是在100步之内，把不应该进出境的物品拦在国门线上，做好你的本职工作，听到吗？是。你的意思是，我现在可以做好旅检工作了？目前表现尚可吧。报告中国最帅海关沈副关长找你的。你们在这等我，马上回来。是。张宇，现在这一屋子人都对你虎视眈眈呢，被网友们评为中国最帅海关。张宇，现在这屋里这一个个啊，这一个个都抢着当你师傅呢。哎，不过我和严博不算。哎，也别算上我啊，一个吕小妍，再加上我们家那宝贝芊芊，我真是没精力再带个闺女。哎呦，干嘛呀，师傅啊？哎，要是真没有安排，就跟我师傅火哥学，扎实。哎，火哥就算了吧，啊，你看他那闷葫芦那性格，能说一个字不说2个字的。哎，你们还记着吧？博文刚来时候多好，能说会道一孩子，现在让老火带的跟他一模一样，一肚子的道理，一点道不出来。高人多寡言嘛，大宇哥。哎呀，我呢，作为这个科里的老人，虽然说资历比不上邓姐，但是我和郭科老火那是丁点不差呀。为什么这么多年没有收到一个徒弟呢？原因只有一个，那就是没有千里马嘛。那是因为你嘴碎。就敢邓姐敢说起什么哄啊？起什么哄？我虽然是话多，但是我就这性格呀，知无不言，言无不尽。你放心，张宇，你要当我徒弟的话，我一定把我这些经验和道理掰开了揉碎了，交给你，倾囊相授。哎，你也快省省吧，良居有主。谢谢各位老师，但其实沈副关长已经指定郭科当我的师傅了。原来是先入的师门才进的咱们家门啊！哎呀，得，我又没戏了。组织上的安排咱得听啊。但是，张宇，你知道为什么你第一天上班就让你站分流岗吗？我说说，你听听。我相信在这个屋里，只有我一个人。哎，怎么都散了呀？没事，我跟你说，这个屋里只有我一个人明白郭聪用的是什么战术。这么重要一个案子，你交给一新人，你是不是想让人家知难而退啊？呀，孰轻孰重，我很清楚的。这么重要的事情，我怎么可能做手脚呢？您是老旅检了，我这点小心思你还不了解吗？哎，那你怎么就知道他能顶得住压力呢？但事实证明，在关键时候他确实顶住压力了。我觉得张瑜这个人啊，其实挺有意思的。哎，来吧，你坐，你坐。在他骨子里面啊，有股子倔劲儿，而且他的直觉非常敏锐，我觉得是个做旅检的好材料，也是好苗子。好苗子吧？好苗子，好苗子，你给我好好带。行，我努力。沈副关长，你有没有觉得这次走私分子他们的犯罪手法非常熟悉啊？你是说那个易集团吧？3年前我师傅捣毁了易集团之后，有能力制造这么多烟雾弹来掩护真正走私行为的走私集团已经绝迹了。这次突然出现，我觉得易集团可能死灰复燃。哎呀，先呐，别忙着下结论。单单从一个案子很难和过去的易集团产生联系。不过可以确定的是啊，这个团伙很狡猾，你们呢打起12分的精神。是，去吧。所以咱们和走私分子用的都是螳螂捕蝉，黄雀在后的这个战术。但是张宇，你不是那螳螂，你其实是那蝉。郭科，大宇哥说的是真的吗？
我就是您丢给走私分子的一个饵吗？这不是沈副官长找我有事儿吗？正准备跟大家复个盘，来，都坐。昨天半夜收到基案的通报之后，我就有个疑问：黄金走私案和血液基因样本走私案，他们同乘的是一个航班 ADF331，这太过于巧合了。我觉得黄金走私和血液基因样本走私之间应该有某种联系，有没有这样一种可能？黄金走私案只是一个局，声东击西，混淆我们视听，目的呢只有一个，就是掩护血液基因样本走私。易集团，没错，他们的作案方法跟3年前的易集团非常相似。然后您就第一时间想到拿我当诱饵。是的，有了这个判断之后，我准备将计就计，给携带基因样本的艄公制作一个空门。因为黄金走私案也要抓，既然要抓的话，就会动用大量人手。你呢，对于抓水客方面没有什么实战经验，所以你作为诱饵最为合适。怎么样？是不是跟我说的一模一样？聪的就是利用张瑜是个小白，才让艄公上当的。也不全是。昨天我也观察了张宇，无论是学习能力还是适应能力都非常强。说实话，我还是有些担心的。我担心你过于稳定，所以班前会的时候给你们留了些时间，也希望你们各位可以教他几招。这种小型的基因样本盒只能在特定的基因检测识别舱里才能打开，不可能成功。这种情况，咱们只要遇上了，100%会开箱检查的。嫌疑人敢从海关夹带出境，也就是说，嫌疑人会对这个样本盒进行伪装，然后放在随身物品里面夹带出关。另外呢，我也教他了多维度概率重叠这么研判方法。站在走私集团角度上想想，如果你是他们的话，你会找寻什么样的艄公啊？那再多一个维度，如果你是艄公的话，你会怎么解决这个人少的问题？我会找一个同伴。善有者逆，善弃者惰。他学习了这么多方法，但是他并不会用，所以艄公看到的慌乱，是他身处信息爆炸中心的慌乱。好啊，聪的，你这个老狐狸啊，给我们所有人都算计进来了。张宇，看见了吗？这就是你师傅啊，卖人都卖出花来了，以后你可得学好啊。能够在这么短的时间内想到一击必中的方法，还成功实施，不愧是我师傅。你别怪我把你扔出去就行。至于师傅，不着急叫，之后再说。哎，别再说呀。没关系，我师傅这是在考验我呢，我相信我肯定能通过的。不过聪的，我得说你两句啊，你现在是当师傅的人了啊，什么事儿也得替徒弟考虑考虑。以后啊，什么禅啊、饵啊、战术这些，我们这些老家伙就行了啊。今天是中秋节，大家早点回去休息。哎，都别走啊！这么着急干嘛呀？这大上午的。那张瑜今天算是正式加入我们旅检医科了，我们不得给他搞个聚餐欢迎一下，对吧？我也不行，好不容易中秋节能休息2天，我已经答应冯宁带孩子去见他外婆了。哎，你还真得好好陪陪他了。我跟你说啊，自从你们俩结婚以后，我就没见他笑过。他也不用笑给你看。哎，还真是啊，笑给你看就行了。但是这个我情况也比他好不到哪儿去。大伙儿都知道，我和小兵都在海关，一天啊在单位的时间比在家都长。长辈一天还催着我们俩生娃，哪有那么方便的时间啊，是吧？哎呀，今儿估计我也得走。张宇啊，欠你这饭，回头我给你补上啊。你们几个小年轻，千万别学我啊。好，郭可，你看你也不拖家带口，姑且算你个年轻人吧。一姐，我今天有事儿，你们组织个聚餐，欢迎一下张宇，饭钱算我的啊。别呀，郭可，那张宇好歹也算你徒弟啊。确实有事儿，天天都有事。叶墨文，哎，给张宇办欢迎会，顺便把他收拾宿舍。走，吃饭喽！来，给我儿子盛上一大碗。来，好，谢谢妈。当心烫啊！儿子，嗯，你那个最帅中国海关的视频啊，连楼下张阿姨都看到了，
刚才还打电话给我呢。你就这么被拍了，坏人看见怎么办呢？海关不管管啊？现在自媒体时代，人人都有手机，怎么管呀？管不过来。那也不行啊，太危险了。你忘了你师傅当年？妈，我师傅那是特例嘛，海关这么多人呢，不都好好的？再说这种视频，看一阵就没人看了。那你要给我好好保护好自己啊！吃完饭了去看看你相叔，我冰箱里有新打的牛肉丸，给他带点过去啊。行，正好听说他进新设备了，过去看看。于谦，这是什么东西？死沉。都是书，我没什么行李，这全是书，辛苦了啊。平板的不香吗？平板再说，这家伙走。严博文，少说话，多干活。你这会儿不学你师傅了？哎呦我天！我天！他确实也挺辛苦的，也不是非得学师傅。我看你跟邓姐不是也挺不一样的。这人呢，在一起待久了就会越来越像的。没准哪一天我师傅也跟我一样，变得越来越活泼开朗了呢。没了吧？这都搬完了，辛苦了，辛苦了。所有的东西都在这儿了，辛苦。没事，哎，我看你这有2张床，这个我一会儿给你搬出去吧，太碍事儿了。哎，别动了，就放那儿吧。于姐东西又不多，没准哪天我懒得不想回家了，我还能在这陪陪你。对，回头你要是被人欺负了什么的，还能来我这儿借酒消个愁什么的。不存在，谁敢欺负我呀？也是。哎，严博文，火锅点了吗？点了。你别告诉我是送到于姐这儿，那味儿一时半会儿散不了。地址是我房间。哎。改地址去，我就知道他想了的。我这泽尼特怎么样？回头我给你弄一套。我可不敢呀！您知道，我们是有规章制度的，这么贵的礼物，我怎么敢收啊？我呢，好好工作，好好挣钱，我自己买一套。哎呀，你花我的钱怎么了？啊，我的钱不就是你的钱？别人能说出什么来？哎呀，跟你说啊，当初你要是接管了公司，那现在没准都该我花你的钱了。这个公司是我和你爸爸一手创办起来的，那也是我们的心血呀。现在被你弄了一个后继无人，你说让我怎么跟你这个九泉之下的父亲交代？哎呀，你又来了，我这不尝试过了吗？也许是机缘吧。其实我对人比对钱更感兴趣。您还说我呢？要不是您教我摄影，教我拍照，教我观察人，我能被我师傅一眼相中吗？来吧，朋友们，欢迎我们张瑜同志正式加入咱们吕姐医科大家庭。恭喜于姐成为郭科大弟子。别，还没正式认可呢，我努力吧。干杯！干杯！快给火开大点。哎呀，我跟你们说，今天在那个监控室的时候啊，我都快急死了。我看郭科气定神闲的，然后呢，不知道怎么他就能锁定那个日本女人了。这呀，就叫百步识人。百步识人，这是我们每个吕姐人都需要学习的技能。只不过郭科的百步识人啊，的确已经出神入化了。哦，郭科说，是那个日本女人的步态和装扮出卖了他。但问题是，监控画面里那么多人，而且监控都是倍速播放的，我根本什么都注意不到。郭科呀，可是师承咱们吕检医科的传奇英雄陈三河老师。陈三河老师的百步识人就是一绝，郭科还青出于蓝而胜于蓝了。那就是师傅的师傅了。那我还真想见识一下这个陈三河老师的风采呢。
这可是我们吕简的传奇人物，我俩都来了1年了，就听着他传说了，人都没见着。没事儿，回头我让我师傅再带咱们去见。哎呦喂！哎呦，都我师傅了，师傅了。哎，水开了，吃肉来。来。其实很多人都觉得我这百步识人是我师傅教的，其实你才是我的启蒙老师。哎呀，糟心，太糟心了，真的。哎呀，你说怎么就被这个陈三河他捡了个漏呢？不过话说到这儿，你师傅最近怎么样啊？我可有段时间没去看他。他这车祸后遗症啊，是越来越严重了，他那个记忆越来越差。上次我去见他的时候吧，他还能记得我。如果我再去，他没准可真就不记得。他也许记得你，但是记得哪个时期的你，就不一定了。哎，我这个老同学啊，要强了一辈子，没想到到头来落得这么个结果。行了，叔，不说这个了。哎，跟你说一别的事儿吧。你说，我也做师傅了。你也做师傅了？嗯，只不过是个女徒弟，我真不知道该怎么带。有。哎呀，我懂了。哎，你师傅陈三河教你那些招儿，完全用不到人姑娘身上，对吧？傻小子，这就是你没谈过恋爱，知道了吧？谈恋爱有什么关系？怎么没关系啊？你们表面上是师徒的关系，但实际上你们关系是什么？男和女，你这2种关系你都得处理好了，你才能当好一个师傅啊！你说你恋爱都没谈过，你怎么猜人姑娘心思？啊，行，我去试一试您新装备啊！我一说到这儿你就跑，你怕我抓你相亲去啊？杰斯部门的反馈过来了，那个西村静子携带的就是研究所丢的那份基因样本。据西村静子招认，她是被国外的一家公司派到中国来工作的，而且呢，她是在一个名叫什么归乡人的微信同乡会上被人盯上，从而发展成水客的。现在的烧工都在微信群里面找目标了，还真是与时俱进啊！哎，那个网络烧工啊，目的非常的明确。他在群里边呢，跟别人其他人都不聊天，就跟西村静子聊得火热。而且啊，他那双鞋呀是邮寄的，2个人线下根本就没见过面。而且最近我这种感觉越来越强烈。3年前 E 集团并没有被一网打尽，正在死灰复燃。哎，还有个事儿啊，那个网络烧工用的是虚拟手机号注册的微信，西村静子这边啊也没有带什么更多的线索。有，哎。目前也没有明确的迹象表明，这个案件和当年 E 集团的系列案有什么联系。大宇哥啊，什么叫烧工呀？啊，这烧工啊，就是组织水客非法走私的人。水客呢，就是携带非法物品进出境的人。烧工一般都不带货。哎，这么跟你说吧，举一个不太恰当的比喻啊，烧工就是走私集团的 HR。师傅，喝奶茶。谢谢，我不喝这个，我只喝白水。这件事呢，我可以干到。你知道你师傅为什么只喝白水吗？为什么呀？因为他每天呢都在努力降低自己对物质的嗜好，因为有了嗜好，就容易产生依赖，有了依赖放大以后就会变成欲望，从而被犯罪分子利用。胡说，白水它健康。哎，你手里拿什么？快乐呀，健康和快乐同等重要。哎呀，听见了吧？啊，别看老火一天啊咽不出溜闷葫芦一个，说出来的话能噎死。我也想要快乐，小魏也想要快乐。来，快乐都有，快乐加味。谢谢。咱们请继续啊。西雅图的滨海师傅。郭可，我还是觉得呀，那个钱盛凯就这么放他走，实在是太可惜了。我记得之前跟你说过，钱盛凯，我们没有权利查他。那我再给你看个东西。那天钱盛凯脱外套的时候，他钱包掉地上了，
然后呢，我就看了一眼，钱包里啊有一张卡片。这卡片看起来不像是名片，也不像是银行卡一类的，大概长这个样子，你有印象吗？国飞电子公司，滨海市知名的企业。这张卡片应该是他们公司的门禁卡吧？那钱盛凯工作不错呀，为什么非得当水客呢？所以啊，人心嘛最难琢磨了。国飞电子公司。聪子，现在有2个航班已经延误了。钱盛凯，电子工程师在职。哎，师傅，咱们可以去当面问问他呀。我再重申一遍，你既不是边检，也不是机司，你是旅检，管好你100步之内的事情，别的事儿不用你管。哦。好，大家安静，安静，安静，大家安静，在这边拍大合影，好不好？我们往这边站，然后我拍个大合影。拉瑞。来，谁？站好。拉瑞认识啊，国内1线的电竞选手，他这个样子应该是国外刚比赛回来吧，红得很。你看，都是他粉丝，估计是陪他出去比赛去。过几年，杭州亚运会就有电竞比赛。峰哥，你立功了，去找一支笔和尺，然后过来找我。快去！不要紧，不要紧，一个个来哈。好了，今天暂时到这里，我们赶时间，好吧？下次来。笔纸，快！啊，拉瑞来了！拉瑞啊？不是几个拉瑞啊？这个啊？哎，回头给我要份签名。请这边接受检查。就这么一说，哎。你好，中国海关，请这边接受检查。海关同志啊，我们还要赶去网站参加直播，时间已经来不及了。您放心，只要你们配合，我们会尽快。好，小张，这边。哦，我拉瑞先过去，你留下来看行李过检，等戏自己打车过来啊。好嘞，姐。对不起，按照规定，奖杯也要过检。今天是平台直播类的夺冠专访，多少人等着看，你不知道吗？请你冷静啊，请冷静，配合我们工作啊。不要着急，不要着急，听我说啊，听我说，不要吵啊。我呢也是拉瑞的粉丝，我看到他拿那个奖杯啊，我也很高兴，我的心情跟你们是一样的。不要拍照，但是问题呢，这是海关，海关呢有海关的规定，你们也不希望有那些黑粉啊，把那个说拉瑞不遵守海关规定这个帽子扣他头上，对吧？毕竟是公众人物呢，对不对？形象要保护的，是不是？我来处理这个问题，好不好？我来处理。拍照。老陈，哎呀，你这插个队不行吗？特事特办嘛，特事特办嘛，是不是？啊，对不起，不要配合吧。不要停留，走，继续。那既然我配合的话，那我希望你们配合我，好不好？那粉丝朋友就可以从这个通道先出去，好不好？外面等，好不好？谢谢配合啊！谢谢配合，谢谢配合，谢谢。好，拉瑞这边请，谢谢。哎，您这边请。请你挺过一下 X 光机，谢谢。哎，是这样，我呢特别喜欢您，能不能给我签个名？行啊，谢谢啊，冒昧了。你怎么了？啊，没什么。我们班上啊有一个您的狂热粉，刚跟老陈示意，让他把他叫过来。
不是我说你们海关上班都这么随意的吗？哎呀，这不是遇到偶像了吗？哎呦，对了，对不起，这个奖杯需要过一下 X 光机，来给我吧。哟，这奖杯的分量不对啊。如果这么大的奖杯是实心的话，应该是在2、3公斤左右，这也就1公斤左右吧。最后，配合我们海关的检查。这可是国际大赛的冠军奖杯，你要是敢破坏，我一定投诉到底。我说破坏了吗？我只是说，这个奖杯的材质有点轻，怎么了？没事。要不你拿奖杯去吧，我去外面等你。谢谢。请配合中国海关查验。我一直都很配合你们，是你们一直以各种各样的理由阻挠我通关。果然是打过世界级比赛的啊，心理素质确实好。好啊，那就再配合我们一次，去一趟查验室。行。老伙，行李没问题，放心。这边请，这边，不好意思。这个奖杯赢得不容易吧？含金量很高吧？那是当然，这可是世界精英邀请赛，只有世界排名前20的选手能参加。海关同志，麻烦您快一点，时间真的来不及了。您放心，我也很快。聪子，把锤子给我。是。要干什么？紧张什么？你要干嘛？啊！等等，这是什么味道？这是毒品特有的酸味儿。毒品。大宇，叫缉色的同志过来。他吸毒，你不知道吗？我不知道。你看着他掌心的疤，就是在吸食毒品的过程当中，在神情恍惚、精神钝化的情况下，被加热的玻璃管烫伤所留下的疤痕，对吧？这个我见过，我以为他是练习鼠标操作留下来的。老冉，你怎么这么糊涂啊你？你碰毒品干什么？陈哥，缉私到了。这儿，辛苦了。现在的粉丝这么疯狂吗？这电竞选手啊，一点都不会输给影视明星的。这些粉丝估计是跟他好些年的了。大鱼也不是一样嘛，看他那个比赛视频，一看就看一下午。哎，你不是也是什么拉丝儿啊？哎呀，我这不是装的吗？您突然跟我说要什么纸和笔，我就想着您肯定是想让我跟他要个签名，要看一看他手上有没有吸毒留下的痕迹。行，算你小子机灵。饭做了。哎，来了。啊，好。哎，师傅啊，您是怎么注意到他的呀？僵尸火让我意识到邮票藏毒破得太轻而易举了，而且数量小，很可能是扰乱我们视线的烟雾弹，所以我断定大宇应该藏在后头。对面。直到我看到这冠军，你说按理说啊，他跟他的粉丝在一块儿应该很兴奋吧？而他呢，手里紧紧地抱着那个奖杯，这是一个防御的姿势。再加上
咱们机场的空调也很冷，他穿的又不多，不停的在擦汗，而且频繁的打哈欠。而且他们这么多人过关，很容易浑水摸鱼的。最重要的是，你告诉我他很红。那这个样子应该是国外刚比赛回来吧，红得很。看来娃娃的信息给的很准确，但问题是，他为什么不直接告诉我们呢？是啊，为什么？这个人是谁啊？旅检医科科长陈三河，就是他查的来人。这不是你说了万无一失吗？谁说不是呢？咱们的东西分装在奖杯里，谁能想到这都能没查到？你去把这张照片拿到交易地址的柜子里。我们也给这个姓陈的提个醒。那咱们后边的行动，要不要先停一停？不能停，钱都已经付出去了，必须要把货带进来。我就不信了，我们这么背。这次只是被海关蒙上了。请取密码纸，只存1、4箱，随手关门。请取1、4箱，随手关门。上周，我们海关查获了电竞选手 Larry， 本名谭晓明走私贩毒案件，但是在查获当天，现场有很多他的粉丝，导致案件信息第一时间被披露。我们的同志在接下来的工作当中，一定要注意，严防重要信息泄露。因为谭晓明世界冠军的身份，引起了国内外舆论极大的关注。造成了极其恶劣的影响。我们滨海海关第一时间把这个情况向海关总署汇报。目前缉私已经查明，谭晓明是在去年在国外比赛期间，在一次派对当中偶然吸食了软性毒品，从而逐渐上瘾，在滨海通过中间人高价购买毒品时被走私贩毒集团发现，进而成为了他们的带货的高级水客。而回报就是足够吸食的毒品。根据谭晓明交代，按照计划，他会把奖杯里的毒品放在这个超市的储物柜里。由于信息泄露，缉私部门虽然觉得没有必要布控，但还是到现场进行了勘查。没想到，还真的是有发现。小子没事，臭！都看我，上次还有人匿名给我寄子弹，没事，馆长，你接着说。老陈，你还是要重视起来。这张照片就是在查获当天拍摄。这足以说明现场有走私贩毒集团在监视着谭晓明。这个人也可能是他的粉丝，也有可能是旅客，所以这足以证明这个团伙做事还是很严密的。明白。觉得这个团伙太嚣张了，班长。我们刚查获他们的毒品，他们就用这种照片向我们海关挑衅。报告，说，是个女的。
这个红叉是口红画上去的，色号可能是420，看划痕比较丝滑，很有可能是色拉菲尼花样系列中的一款。这一系列的使用者大多数是40多岁女性。报告，我说完了。好，你是哪科室的？吕姐一科，将是我。我们坐。是。江是我同志分析的很好，至少能够说明一点。这个团伙里头有一个40岁的女性的核心骨干。除了这张照片，那天我们还发现了其他东西。左边这个娃娃是谭晓明案当天寄过来的，右边这个娃娃是在储物柜里发现的。第一次这个字条让我们抓住了谭晓明，这一次在储物柜里发现的，除了娃娃，还有旁边的小丑面具。大家怎么看呢？第一次那个娃娃，表达不了什么信息。至于的那个2个字“毒品”代表什么呢？挑衅、警示，我们也不能判断。看似他们用了不完整、不明确的信息来戏耍我们，但证明他们犯罪团伙下一步的行动很有可能就跟这个面具有关系。那我们可以顺着这个线索继续往下查，把这些小丑都给抓出来。啊，对，小张，把那2个娃娃挑。啊，这2个娃娃呢，我是在网上查过，咱们可以看一下他们这个胸针，应该是他们之后别上去的，样子很像咱们海关官徽里商神赫尔墨斯的权杖，所以说这些团伙啊，应该是研究过，而且还挺有仪式感。我说完了，馆长。除了商神以外，赫尔墨斯还代表着小偷之神，庇护着一切非法行为。他们用这个权杖来做他们的标志，准确的讲，也算是有道理。既然他们以赫尔墨斯自诩，那咱们就用希腊语的赫尔墨斯的第一个字母 E 来给他们命名，就叫 E 集团。他们并不是神，他们是潜伏在我们身边的毒蛇，时刻准备着要把我们海关的防线撕开一个口子，所以我们必须抓住他们。